我是俊哥，深耕江西旅游地接20年，马上春天来了，婺源油菜花开了，很多人来到江西他都会说，来江西旅游选择大团还是小团呢？大团和小团的区别是什么呢？相信的话呢，大家看过网上很多段子，大团都是乌压压的老大妈呀，或者叔叔阿姨呀，哥哥姐姐们都在一台车上面，除了您的上车睡觉，下车尿尿，啥也不知道呢。如果您来江西玩，选择我们2到7人私家小团，今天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私家小团是怎么玩的呢？首先，我们这个车辆是非常舒服的，总共的话呢，后排我们是乘坐7位乘客了，所以我们的产品定义就是2到7人精品小团，无论你是2位游客、4位游客还是7位的话呢，都是乘坐这一款车。大家看我们这个前排的话呢，是有2个座位的，一个是司机座位，一个是导游座位，加起来的话呢，一起是9座的车了。所以如果您选择我们私家小团的优势是什么呢？首先，您睡觉可以睡到自然醒。第二，景点我们是深度打卡。第三，我们是纯玩，绝对没有任何购物的。第四，住宿我们都是安排某城4钻或者是5钻的酒店，还有我们导游都是为您全程提供管家式的服务了。所以如果您春天来江西玩，非常建议您选择我们2到7人的小团了。我是俊哥，为千万家庭提供有温度的旅行。如果您来江西需要了解更多更详细的旅游攻略，可以在评论区点赞留言